法师为什么要讲经说法？哦，为什么呢？我们做法师出家的职业是什么？哦，以弘法为家务，以立身为事业呀。我们出家就是续佛慧命的，就是要讲经说法的。啊，如果今天出家，我为了成佛，你可以不出家，为什么？你在家居士也可以成佛、啊、哦，我今天出家为了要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在家居士也可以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不一定要出家的啦、啊。出家的责任就是这一个，为弘法为家务，为立身为事业。所以很多方法你可以跟大家来广结善缘，比如说用服务的来给大家结个善缘。像我们来到佛堂来做义工，来为大家服务，啊，让大家能够欢欢喜喜，能够安安定定的在这边欢喜念佛，这也一种服务嘛。你是跟大家讲广结善缘，将来这些广结的善缘对你有一个很大的好处，而且最大的好处，将来它会化解，来帮助你这一生，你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那就很顺了，不会很多障碍。啊，这个就是简单给大家做一个分享。哦，在今年里面我该怎么做？啊，这2022年我该怎么做？第一个，不要再浪费时光，因为时光很重要，时间等于我的生命。第二，我要快快觉悟，不要再迷了。哦，人生无常，有生必有死。没有一个人能够改变他。第三，你要多多跟人家广结善缘，要听话。哦，不要结恶缘哦，结恶缘啊，将来很麻烦。哦，所以今天啊，哦，你看我们啊，最容易得罪人的就是我们这这个嘴，就是我们这个口业。哦，所以啊，从今年开始，不重要的话不讲，该讲的时候我讲，啊，该念佛的时候我多念阿弥陀佛，啊，其他的啊不讲。哦，所以要给自己一个功课啊，像师父啊，今年啊写下来的功课就是三个功课，就是这个三个，啊，第一个不要浪费时间。天天看手机，好，把手机少看一点哦，不重要，不要看太多，看太多，哎，很麻烦啊啊，像那个我的阿姨，我的阿姨啊，天天看抖音，哦，天天看抖音，我跟她说不要看太多了啦，多念佛啦。有啦，有念佛，晚上我有念阿弥陀佛。什么时候？睡觉之前多久？五分钟。哇，太少了啦！哦，太少了，五分钟。你要多一点念佛啊、哦，所以不重要的也不要讲太多，容易得罪人。啊、哦，该讲的我们要讲，该说的我们要说，该劝导我们要劝，该鼓励的我们一定要鼓励，少说一句话。多念一句佛，这个就是我们定下来的功课，这个就是我今年定下来的功课啊！依这个功课好好去用功，好好去努力啊！让这个时间来成就我自己，让这个时光来帮助我破迷开悟，让这个时光让我明白这个事实的真相，让我呢不要过于执着，要懂得放下。随缘，这样的人生呢、啊，你才会过得有意义。啊，今天呢、啊，简单呢、啊，跟大家分析到这个地方。啊，祝大家啊，新年快乐啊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吉祥。啊，大家最主要的要老实念佛啊，老实念佛，比什么更重要的？世界上什么都假的，啊，能够随缘就随缘啊，不要放在心上。最主要的。你要断恶修善，积功累德，因为这些能够带得走的，带不走的不要放在心上。
带得走的，你要分秒必争，你要不断的去用功。该用功的时候该用功，该睡觉的时候去睡觉，该吃饭的时候去吃饭，不该讲话的时候不要讲话，该用功好好用功，哦。